太阳发出的声音到底有多恐怖？接下来你将听到来自遥远太阳的真实声音。很多人都认为太阳只是一个安静发光的黄球，大错特错。太阳根本就是个狂暴到极致的超热等离子体球，在它的核心里，每时每刻都在发生剧烈的核聚变。我们每天感受到的光和热都来自这里。最外层的光球层，也就是我们能看到的表面，物质像一口烧开的大锅一样，不停翻滚冒泡。更神奇的是，太阳还会刮风。所谓太阳风，说白了就是超热的带电气体，也就是等离子体从太阳向太阳系四面八方喷射。要知道，这股风的流量惊人，每秒能喷100万吨物质。它在太阳系里穿梭，碰到行星就会产生互动，比如地球2极的极光就是太阳风的杰作。但你绝对想不到，我们不仅能看极光，还能听到太阳风的声音。这多亏了帕克太阳探测器，人类有史